我说姑娘，你是不是神经病啊？你才有病呢！都是中国人，跑到比利时来撒野不嫌丢人吗？注意点言辞，这是警察局。警察局，搁中国这叫派出所。我有时候真搞不清楚啊。哎，是不是你们这种常年扎根在国外的人特别怕暴露自己的国家属性吧？明明知道是中国人的 party， 还整天晚上都讲英语，怎么了？讲中文丢人吗？中国人讲中国话丢人吗？现在又想往自己同胞身上泼脏水，哼，也不看看你那样，不用我泼你就够脏的了。哎，哪个正经人的大半夜的会在大庭广众之下干那种事儿啊？我跟你说了，你什么你啊？啊，行，行，哎，来来来，我来跟你捋捋吧。啊，大半夜的，你睡在泳池边上，喝多了，起来一看，嘿。有一个姑娘躺在地上，比你还醉，干嘛呀？现成的白捡呢、啊？捡尸啊？不捡白不捡。可是你也太猴急了吧？啊！光天化日的，总有路见不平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没敲死你，就来我自己手劲太小。关键我发现你这人想象力够丰富的。你干嘛的？你这嘴怎么这么损呢、啊？还有，别跟我这说什么爱不爱国。只有像我们这种常年生活在国外的人才知道什么叫爱国。说英语那是酒店服务标准，我收拾你，我更是见不得你在外国人面前散中国人德行。